四、第一章十天干。十天干符號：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。二、十天干五行屬性代表的方位及顏色：甲乙、木、丙丁、火、戊己、土。東方、南方、中央、中原、肝膽。四、心臟、眼睛、脾胃。六、紅人、人信、庚辛、金、壬癸、水。西方、北方、骨骼、肺、腸道、腎臟、前列腺、婦科。八、克、二至。木主人，其性直，其情和，其味酸，其色清，其形直。火主禮，其性急，其情攻，其味苦，其色赤，其形上。土主巽，其性重，其情厚，其味甘，其色黃，其形平。金主義，其性剛，其情義，其味辣，其色白，其形圓。水主智，其性柔，其情善，其味鹹，其色黑，其形曲。如甲乙木得用，是生身的，對命主有利，就建議到東方去發展，經常穿一些綠色的衣服。家裏佈局也應該以綠色為主。家裏喜歡擺放植物，如果喜歡丙丁火，就應該到南方發展，以紅色為主，比如中國結等。戊己在中央，中國的中央地帶是黃河以南、長江以北那幾個城市，顏色是土毛或咖啡顏色。庚辛在西方，其中更是大的西方，也是國外的西方。辛金是東南亞國家，又代表小語種，如一些小的西方國家，如瑞典等國。庚有喜好作用，用白色。壬癸，北方，如果日主的壬癸水為喜，金水代表的文化有歷史文化、民間文化、